这什么东西？这也可以赚钱吗？你好，怎么玩这里是声卡野区，您需要用您的声音去控制屏幕中的人物前进或者后退，跳过3个障碍即是为您挑战成功。用声音。哎，这个也还不错啊。过了。啊，这个游戏挺好玩的。掉下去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占用大家几秒钟，我是瘦身营养师依依，我已经帮助上千位网友通过不节食、不运动、健康有效的方法减肥成功。这个是我好朋友周鑫，生完孩子体重达到了136斤，通过我们提供的健康减肥方法，在不节食、不运动的情况下，2个月瘦了29斤。这个是佳佳，现在已经瘦了24斤。还有陈先生也已经成功减肥，1个月瘦了19斤。如果你也想减肥，又找不到适合自己的方法，请加我微信 AC119876。再重复一遍哦，微信 AC119876。现在添加依依为好友，还有机会获得依依为您量身定制的减肥计划。掉下去了。刚刚这样算了，大女人最好了，可以了。对，您挑战成功。谢谢。你真的是见灵眼开。不会，这个你们可以啊，我不会打你，我们也来一次对，这可以的。这是我第5次挑战这个野了。因为这个人不善良，我来试一下啊。您站在这里就可以。好。发现他只对林志玲好，对不对？您失败了。我熟悉一下而已，再来。我来，这我第5次挑战这个环节了。吓死我了！这个是最难过的一关了，过了这关我就有5块钱了，我就能买10杯卡了。哒。没关系，这样，鉴于您这是第5次挑战，我给您一个安慰奖。安慰奖多少钱？5块。来挑战的人都有，就我没有。那您可以再尝试一次。为什么我的一生只能靠自己的真本领？你啥意思？我是没靠。你是靠人怜悯，志玲是靠美貌。我就是靠人怜悯活到现在，不行，是不是？没关系，一个游戏不要太放在心上。姐，这很像我们的命运。就每当我们这样的人快要成功的时候，老天总是会给我们再一次机会，感受失败。想看更多综艺独家花絮、节目后故事，关注腾讯综艺官方微博、微信，还有明星周边和门票